咳很够力啊，前面我咳到很多痰，然后我是出血，很多痰很多血，维持蛮久的。因为我从小就很厉害咳嗽的嘛，大概开始进入小学就一直咳到差不多要上中学。因为咳嗽的关系啊，到我出来做工啊，我都是会常常觉得呼吸不顺畅啊。清完那些痰过后呢，我就感觉很舒服啊。如果我要讲话，我要做事情，还是我要展现我的能量的时候，我是 feel 到那能量跟之前会比较更强。专注力是 OK 的，思考是很 OK 的。当我要做事情，我要讲话，我要分析东西是很清楚的。因为之前我中 COVID 的时候，我休息1个月啊，我还是觉得那个肺是有伤的哦。这次我吃太一开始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到那个痰啊那些全部跑出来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到他有在帮我清掉里面不好的东西，然后过后我就感觉我舒服很多，很期待啊，其实是很开心的事情啊。我第一次吃的时候，前面我是很精神的，然后过后就很累，因为我睡比较少嘛。在吃这的时候很想要睡觉，前天啊一整天啊，我小睡了3次。就是闭目20分钟，20分钟，20分钟，我就感觉整个人就精神，很精神。信念够强的时候，它会吸引到对的东西来帮助我们的。就好比如现在福建仔大哥的胎，我的保健产品也是吃到很好，然后再来一个更强的，再帮我把更多里面的毒素排出来的时候，接下来就会更好。